Hello， 你好 ，See you， 欢迎收看介绍解说。哎，今天不是来做解说，我们来讨论一个问题哦。那么就是现在市场上哦，打着模拟赛车游戏 （Sim Racing）、Simulator Racing 的这个名号的赛车游戏哦，一点都不在少数。像是 P Car、Project Car、那个 Assetto Corsa。甚至是 Gran Turismo Sport， 我们所谓的 GT， 那么即便是 F1 2017这一类型的这个赛车游戏哦，在模拟方面其实都做得很不错。那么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问题到底在哪里呢？那么最大的问题就出在车辆调教的这个部分哦。那么这个问题出在哪里呢？你们有没有发现哦？基本上除了一些比较深入去研究的这个玩家哦，一般上新手玩家你基本上都不知道一台车应该怎么样调教哦。而且调教一台车不是只是要有一些基本的知识这么简单哦，因为万事互相效应哦，你所调教的每一根细节都会完整的完全的影响每一个车身的这个动态操控感哦。你说轮胎的这个胎压、避震器的这个磅数、前倾角、束角、这个 anti-roll bar 防倾感，这整个东西是影响非常大的哦。那么任何一点简单的这个修改哦，数值的一点点的细微的改变都会影响整台车的这个操控，影响非常大的。那我们来看一看现在的这些游戏到底如何的可以做得更好。 OK， 首先我们看到是 F1 2017、它有五个车辆调教的这个预设。那我们进入 OK Fuel Load Aerodynamic， 你看就是那个空车啦，什么都没了，就只是这样哦，什么数字也没有的哦，看到没有 ？OK， transmission 什么也不能调，调那个 differential， suspension， 你看 camber， 这个也是 suspension， 这个是 brake 刹车、轮胎、重量。OK， 这到底调教了以后会怎么样？你看，我们把它调来调去，调来调去 ，What the hell？ 什么都不会改变。你看图片是死的，下面写一堆文字。OK，fine。我这个英文很烂，那怎么办？不用调了咯，死死的开，只负责开车就好了，是不是？看 anti-roll bar 我们怎么调，什么都不会改变。靠，车高也一点变化都没有，这是怎么回事 ？OK， 让我们接着来看 GT Sport， 你看，也是只是一个图片。一些文字，然后你怎么样调教的话都不会有什么改变。然后在避震器的话，悬挂系统、自然频率，哇靠，有几个人知道这个东西呀、啊？你告诉我高低软硬，我能够调。自然频率是什么？阻尼压缩、阻尼回弹 ，Oh my god！ 你直接告诉我这个是弹簧的磅数的，还是这个是里面的油压？那我可能还能够调一下外倾角。也是一个简单的图片，束角 tone 也是一个简单的图片，写些文字，靠腰有几个人能够懂啊？啊，下压力啊，差速器 LSD， 这些都是要学专业知识才能够做调整的。好，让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 Project Car。Oh my god， 你看，好大个的画面哦，配一堆文字，
然后你怎么样调都不会有任何的一些特效动画告诉你，你调了以后到底有什么看得到的不一样，完全不知道。哦，换轮胎啊这些也是只是随便一些文字哎，你完全不知道这东西到底是怎么回事。靠，左边不是还很大的是空位吗？如果右边不把这个文字解说放那么大的话，或者写那么多，你直接放一个特效，在调整的时候有这个改变，不是更明显吗？你看那个后导管啊，大小多少 percent， 到底是多大，到底多小，下压力调了以后到底是调什么东西的下压力，没人知道，对不对？哦，你再看这个悬挂系统，哦，后倾角啊，外倾角啊，车身高度，弹簧磅数，你调了以后完全一点反应都没有，你直接好好的利用这个画面做些特效解说，让大家知道调整了以后到底有什么实质能够感觉到看得到的这个改变，比你放一堆文字更有用，对不对？那么明明就能够做得更好的这些部分呢，我不明白为什么模拟赛车游戏或赛车游戏在这个部分已经做了这么多年了，他们都不打算把这一 part 这个部分做出来吗？那么 Project Car 2呢，唯一一个比较好的地方就是它还有这个赛车技师做一些简单的解释调教，帮助你在回馈这个车辆问题的时候，他告诉你你应该要怎么样调整，是不是调这个下压力会好一点啊，还是你两样都做，还是你就不理了，你就直接前往那一个选单，你看明白了以后你再自己做更详细的调教。这个是目前任何赛车游戏都没有的， Project Car 2做到了，那我们给他一个掌声。 OK， 好了，今天的这个靠北解说就到这里啦，希望接下来所有赛车游戏开发商看到了我这个影片过后，麻烦你们开始做吧。OK， 记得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大家，我们下个影片见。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分享哦。